上山砍一根竹子啊，给我老表吃，把我老表当竹鼠养。走，给我老表从小身体不好，吃了之后就会好。给他搞个偏方。广大网友给的偏方，这个是别人家的山哈，所以只能砍根小一点的，大了不能搞呀，会骂呀。够了，走。看有没有裂缝，找一颗竹笋。还没。让我这个半个兽医帮你治一治吧。啊。给它烧一烧哈，把那水给蒸出来。要是有任何不良反应或者是干啥了，与我无关哈。要签合同吧？不用签合同。嗯，我相信你不会怪我的。啊，我现在事先跟你说清楚。我老表咳嗽了半年了，连医生都治不好你，让我这个兽医试试。这是广大网友提供给我们的偏方，看一下哈。搞不好了，吃。天天吃。肯定要连续吃段时间，这一次有用啊？不是，连续吃1个月。你看已经出水了哈，来，咱接着，别浪费了。这个最后烧2根，给它斜一点。呀，我晚上咳的，啰嗦哟，老表啊！就你这样，以后怎么大展宏图啊？大展宏图，用资金去大展宏图。你要靠身体的，没身体那只能投资了。没有身体怎么大展宏图？这第一碗的话要滴到啥时候去啊？算第一碗了，有一杯就够了。有那个一次性的杯子，有1杯也不错了。多烧一点就有了。明天拉一吨竹子来，我帮你天天烧。可以啊，去咱们自家山里面砍啊，别人山不能砍。你看越滴越快了。烤一烤，中午就是这个，不做饭来。你吃这个啊。大碗，有个2、3口哎。有2、3口啊？看一下管用不？灰有点多。有灰尘吗？这个草木灰烧的吹进去了。没关系，草木灰。下次这个上面盖个毛巾。不用，草木灰吃得好。来吃吧，来。给大家看一下。这么多灰尘。没事，就跟尿一样黄黄的。我的一番心血，就辜负我了。这么多灰尘。草木灰吃的好，懂什么？来。好吧，今天喝了，明天就好了。兄弟们，我干了啊！你们随意。上次上面搞个那个毛巾，它就不会脏。啊，烧火，那灰吹进去了。没事，快，别浪费了啊！什么味道？你还别说，味道还可以。哎，我尝一下，味道真的还可以。甘甜的吧？啊，味道还可以哈，就是这个要改善一下，这么多灰尘在里面。下次弄个毛巾在上面，这灰就吹不进去啊！你这个灰可以吃，来，快！草木灰是好东西。
这个水呀，确实可以，味道可以，可以吧？下次多搞一点，然后弄干净一点，这一大碗不能吃，真的，药到病除，明天生龙活虎。对。